天呀，这狗妈妈被车给压死了，然后这只小狗狗吓得它不在车底下，不敢出来了。过过过来。哥哥，你看，我跑这边，他跑那边。这狗妈妈被车给压死了，然后这个小狗在车底下吓得不敢出来，就来这一会儿的，我给它放点吃的。我跑到这边，它就跑到那边。这也不知道谁在吃。你看，他又跑到那边去了，是在和我捉迷藏。这车来车往的可危险了。嗯，没有动。我天，又跑了！天，跑了！好了好了好了，抓住了！哎呀，哎呀天！天呀，从他这抓住他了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好了，哎呀，累死我了！哎，现在这时候啊，都在乱扔狗、乱放狗，有的发现晚了就被车已经给压死了，有的活下来了。你看这小狗，这小狗是个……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满眼泪水呀！这小狗，胸前有白毛，白嘴巴，发黄，有点发黄。这又是个小串串啊，小串串，长得还挺可爱的。哎呀，好了，把你送回去哈，把你送回家。哎，这个地方，到处乱扔狗、乱丢狗的人太多了。走吧，下车吧。啊！哎呀天呀，小可怜呀！走吧，下车吧，走走来。给你整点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它应该渴了，现在。哎呀，那就一只算一只吧。你看，哎呀，真是可怜呀。这小狗看有点像卷，有点卷毛，但又不卷，可能有一点点泰迪的基因吧。嗯，天，小串串，这有点像那个狗狗，像那个去年救的那个小泰迪串，这颜色有一点像，但是比那个小狗又好看一点。这个狗狗眼睛大，那个狗狗眼睛小。走，走，别怕它，哎。天呀，他流眼泪了哦！你看，你看，哎呦，我天哪，小泪，小眼睛，泪光闪闪的哦，泪光闪闪的，别怕哈。哎呀，到处都是小奶狗啊！这个村里边，这边的人家到处乱扔，有的能活，有的就死掉了，全靠运气吧。小眼睛圆溜溜的，天啊，这来了新伙伴啊，都来迎接的，来认识认识先，先认识认识，哎，奶牛，先跟奶牛打招呼，再给小黄啊，都认识认识啊，来，队长来，哎，队长你表弟啊，
我不是，是表弟是表妹啊。啊，我天哪，是个小公狗啊。你表弟啊，这都你们表弟啊。来来，都认识认识来。啊，这可能是，这可能和你和这个灰色泰迪挺像的啊，和这去年救的这只泰迪挺像的啊。你看，都认识认识吧。哎呦天啊，热情的，热情坏了啊！小猫咪也来了啊！小猫咪来，你们都认识认识吧？来，啊，别怕别怕啊！哎呦天啊，别吓坏宝宝了！来，南方来来，走走走走。放在小床上吧啊！刚来的时候都必须先上小床上待一待，给准备点什么吃，还在发抖。啊，别怕别怕哈，别怕哎，别怕哎，你给我找点水喝喝吧，真的。先喝水吧，应该好长时间没喝水了。他好害怕啊！再放点水。天呀，真的好口渴啊！天气暖和了，狗狗们在外面流浪，它也是渴的不行，找不到水源。天呀，真是连续喝水，他也害怕啊，发抖。哎呀，真的在外面好危险呢，就这样小的狗随便丢在外面，有的在马路上跑来跑去被车压死了。哎呀，幸运的碰见有人管管还好，大部分都没人管没人问的，特别这种串串，哎，真的好可怜的啊，他们好多都活不过这，活不过童年。希望大家不要乱扔乱丢了，好不好？再次呼吁，不要乱丢乱扔了，真的好可怜的啊、哦！来，哎呀，我扶着你，哎，天呀，他你看他都真的流眼泪了啊、哦，他真的流眼泪了，哼、别怕哈，哎，啊，别怕哈，因为这就是你的家了哈。把你和其他狗狗放到一起吧。